晚上9点钟，欢迎你加入今天的 TVBS 新闻看世界，我是万少安。好，那么新闻一开始呢，我们还是要带您来聚焦在巴威台风到现在的一个最新状况了。我们要先来了解到整个台风在未来的一个走向。先来看这边，未来48个小时它会稳定的往西来走，预计呢是在礼拜四北转之后，会不会来登陆台湾，礼拜四就是关键了。但是我们目前可以掌握到的是，礼拜五开始我们就会有非常明显感受到风势跟雨势都会很强，在台湾基本上有2/3的地区都会受到影响。这关键是在于我们这个巴威台风，它的一个暴风圈半径是非常大的，几乎是把2/3个台湾全部都笼罩在里头了。好，那么根据气象署的一个资料，在未来120个小时暴风侵袭的一个几率，我这边先为您整理，全台湾有9个县市侵袭的几率是超过了90%哦。那么大概有哪一些呢？最高几率的是基隆、台北以及宜兰是98%，再来新北、桃园97%，新竹县市以及花莲是93%，还有连江县是91%。与此同时呢，我刚刚说到的这些地方，基本上他们也是10级暴风圈预计会笼罩的范围，也就是说，整个台湾大概中部以北的地区都会受到非常明显风力有感的一个情况哦。好，那我们可以从这张图来看到，预计北转的一个关键时间就在这个地方。刚刚有跟大家提到过，大概是礼拜四往西北来转之后，是不是会往台湾的这一侧，也就是擦过我们的这个东北角这边呢？礼拜四会是一个关键，而接下来它还是会继续的往中国大陆这边来进行一个移动。这个部分呢是目前整个巴威台风预计会移动的一个路径哦。好，那么有更多的内容，我们一起来看新闻。9号的白天就有机会发布了台风的一个海上警报。那稍晚在9号的晚间到10号的凌晨这段时间，也会陆续的发布台风的一个陆上警报。巴威台风持续向台湾逼近当中，预计暴风圈出入时间就在10号周五的傍晚。目前瞬间最大阵风达到每秒75公尺，并列今年西北太平洋风王。而从太空站的角度来看，巴威已经大到画面快要塞不下。不只有对称的中心云团，还有清新的台风眼，也展现了体育场效应。只是未来会怎么前进？通过台湾的一个东北方近海往西北到台湾的北部海面的这个几率是比较高的。按照各国路径来看，今天区域一致也跟1996年赫伯台风西北西移动有点类似。1997年温宁台风也是，当时造成细指林肯大郡房屋倒塌。2020年的哈格比则是酿成双北地区多处淹水。巴威离台湾还有一段距离，北转角度取决于的是太平洋高压势力，如果比较强，可能会南偏进入东部；比较弱，从北部海域通过的机会就比较高。但有专家说，登不登陆都不重要了，因为平均暴风半径很大，仍会带来强风豪雨。整体的一个降雨就会开始明显的增加了。那其中就是在中部以北，还有东北部地区。跟南投、花莲比较偏北的花莲的一个山区，可能会有到豪雨的一个等级。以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预报来看，基隆达到88%，宜兰87%，双北86%，桃园有84%，而巴威路径是以地类的几率比较高，影响最剧烈就会在周五、周六，台中以北山区有机会出现豪雨以上降雨。只是巴威也不拖泥带水，很快就会通过，预计周六晚间会进入中国，后续会带起一点点的西南气流。巴威来势汹汹，也达到了广义的西北台，防台准备不能轻忽。TVBS 新闻中南南家庭台北从报道。好，我刚有看到观众朋友说，这巴威的结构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扎实哦。对不起，那我们再来回到这张图来看，我们先来看到它整个往北转之后，有没有可能会引进西南气流呢？我们刚刚有问了一下气象署，我说今年这个台风对于西南气流的引进是还好的，但是预计西南风会很大，风还是会蛮大，还是要特别注意在台风离开之后会带来的一些影响啊。好，那么继续回到我们这一条的重点了，也就是
这个礼拜六、礼拜天原本呢是分科测验的一个时间点，但是呢现在啊因为台风来袭的关系，所以确定是要延后了。先来看到啊整个巴威刚刚有提到过，在礼拜五、礼拜六的时候是会最接近台湾，暴风圈也会横扫过台湾陆地，有2/3的台湾都会被包在暴风圈里头。所以教育部长郑英耀他就说了，确定呢整个考试时间会延后。而在今天下午，考分会还有大考中心以及气象署还有招联会这些地方呢，就开始进行了一些相关会议来讨论因应。预计啊是会把整个考试延后到什么时候呢？延后到下个礼拜1到礼拜3当中挑选2天，也就是礼拜1或礼拜2，要不然就是礼拜2或礼拜3这2个组合哦，是接下来确定会延后的考试时间。而考分会呢，预计在明天的上午9点就会来公布相关的时程了。好，那么有更多相关资讯，我们把时间交给于轩。强台巴威来势汹汹，原定周末7月11号、7月12号举行的分科测验，因部分县市可能因台风而停班课。教育部长郑英耀稍早表示，确定大考会延后。目前还在讨论要延后到下周1、下周2，或是下周2、下周3，而且志愿登记时间、分发等后续也要一并调整，详细内容后续将进行公布。但无论如何，都绝对会确保考生权益和各项安全，并确保事务运作。毕竟中央气象署预估，周4、周5将接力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周5、周6是最接近台湾时刻。预估暴风圈会扫过台湾陆地，势必会导致部分县市停班停课，而分科测验考场遍布全台湾，如果任意县市停班课，也会牵动到全台考生权益。好，那么我们刚刚聊到过，整个巴威台风在影响台湾之后呢，会继续的往大陆来走。而我们从这一张图，也就是大陆的中央气象台这边的一个路径图来看到，我们来发现到，它预计啊会登陆到大陆的一个时间点呢，大概啦是会在11号的下午到晚上来登陆。登陆的地方呢，大概是在福建到浙江这个地带。好，那么预计啊，它登陆的一个状态呢，在大陆这边是叫做强台风级或者是超强台风级。那么我刚刚有稍微对照了一下我们台湾的一个等级来看的话，大概啊就是中度台风到强烈台风这个 range 哦。好，那么气象署刚刚也有稍微提了一下，他有跟我大概讲过说，因为啊整个台风在经过台湾，不管说它有没有具体登陆到台湾，它的结构一定多多少少都有受到一些影响，所以呢它在登陆到大陆的时候，预计它会是一个中台左右的一个等级哦。好，那么来看到具体呢，在对大陆这边影响比较大的一些时间点，大概是会落在礼拜6的晚上到礼拜天的上午哦，预计会登陆，并且呢是为华东地区还有浙江省以及福建省这边带来大豪雨以上的相关雨势了。好，那么再来关心到的是，这场台风预计啊会造来非常严重的灾情。此外呢，还有很多的剧烈天气形态也在亚洲各地带来灾害哦，包括在湖北出现龙卷风，导致11个人死亡。我们一起关心。从最新卫星云图可见，巴威台风的风眼又圆又清楚，暴风半径达到350公里，整个云系厚实完整，一路朝西往台湾方向逼近。すごく沖縄と台湾付近、この辺りを通過するような予報円になっているので、10日の15時の段階で非常に強い強さなんですね。はい。で、11日の15時、ここでも非常に強い強さということもあるので、非常に強い強さを保った暴風域を伴って、沖縄付近。不少民众透过地球直播看到巴威巨兽般的身影后，纷纷惊呼实在太震撼，甚至喊出宁可不要放台风假，也不希望巴威侵台带来灾害。只是巴威还没到，亚洲各地却已经接连传出灾情。强风猛力吹袭，店家的玻璃门不停被吹开又甩上，吓得民众惊声尖叫。不少店鋪停電，室外的帳篷雜物也被整個吹走。尋晚8點幾，湖北黃岡市區出現歷史罕見嘅 EF2級龍捲風，最高風速達到時速217公里，真係可以將大樹連根拔起嘅強度。印度同樣遭到季風豪雨侵襲，道路變成小河，山崩還一度阻斷高速公路。5 children were among at least 6 people who died
in Mumbai as monsoon rains caused devastation across parts of India. They were killed when their home collapsed as a result of the heavy rain. Across the country, there have been landslides, widespread flooding, and disruption to flights. 而在孟加拉罗兴亚难民营也因为连日豪雨发生山崩。包围持续朝台湾逼近，周边国家却已经率先遭到极端天气重创，也让外界更加关注这场风暴接下来的发展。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么再来关心到的是今年的第9号台风，也就是强台巴威，夹带的每小时290公里的最大持续风速，礼拜一横扫位在西太平洋的美国属地关岛以及北马里亚纳群岛，这也导致有部分地区是停电，并且呢导致这通讯中断的。不过好在的是，目前还没有传出有人员伤亡哦。与此同时呢，大陆的广西以及湖北两个地方在过去周末以及周一3天是因为受到了轻度台风梅沙影响，不是持续呢受到这个强烈的暴雨带来的水坝溃堤洪灾，就是面临罕见的龙卷风侵袭。我们一起关心。强大风力夹带着超级豪雨，不但把椰子树打得东倒西歪，还把汽车引擎盖都掀翻。位在西太平洋的美国属地关岛与北马里亚纳群岛，周一遭遇强台巴威横扫。由于台风最大持续风速高达每小时290公里，就连躲在建筑物内都能清楚听到凄厉风声。从卫星影像也可以看到，强台巴威拥有非常清晰的台风眼，而范围超大的暴风半径更是把西太平洋多个小岛全都笼罩在内。巴威接下来将朝着日本冲绳与台湾的方向，以每小时约14公里的速度持续西进。中央气象局预估最快周4将发布海上警报。至于正逐渐脱离巴威暴风半径肆虐的关岛等地，岛上部分区域电力与通讯中断，上万人受灾，所幸没有传出伤亡消息。然而，在刚过去周6遭遇轻度台风梅沙登陆的中国大陆广西省就没有那么幸运了。受台风环流影响，广西包括首府南宁市在内的多个地区，在梅沙登陆之后便遭雨弹狂袭3天。光是在广西钦州，24小时累计雨量高达369.5毫米，以杭州西湖1450万立方米的蓄水量来计算，约等同钦州当地1天内下了65.6个西湖水量。持续豪雨令当地多条河流河水暴涨，短时间内淹没大量房屋和农田，民众逃生无门，只能躲在屋顶等待救援。六栏水库，那大坝倒下了。梅沙带来的雨势导致南宁衡州市的六栏水库、云表水库溃堤，宾阳县六旺水库则出现漫坝。现在云表那边有一个指挥部，孝宇这里有指挥部，现在总的指挥部转移到了云表那边，因为它2个水库的水下来，最终是汇到了云表江，再出到玉江，转移群众里面的安全的群众给他运送物资。水库下游的城市与村庄一瞬间遭遇洪水入侵，有300多人居住的村庄全村被淹，部分受灾地区的银行职员也在深达胸口的水势中艰辛徒步涉水逃生。截至目前，据初步统计，我市因水库下游洪涝灾害造成的受灾人口约5.5万人，目前采取预警、教应和转移的方式，已经疏散4.8万人。截至目前，公安接报因此事洪涝灾害造成死亡人数为2人。官方目前证实洪灾已带走2条人命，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则下令要全力抢险救援。由于恶劣降雨天气未来2天仍将持续，受灾人数仍有可能攀升。梅沙除了在广西带来暴雨洪水之外，更在湖北东部卷起狂风。包括黄石、黄冈与鄂州等地，周一晚间7点到11点之间，因为受到强烈对流极端气候影响，出现8至13级的强阵风，有部分地区甚至出现龙卷风。例如湖北黄冈市区就出现罕见的龙卷风，最高风速达到时速217公里。
不但路树被拦腰吹断，重型货车遭狂风掀移30公尺，就连厂房建筑也在龙卷风肆虐下严重损毁变形。救援队伍今天凌晨1点半到达受灾区域以后，迅速展开作业，对受灾区域居民社区进行地毯式的摸排，寻找被困者。当前救援工作的重点，一是继续搜寻被困人员，第二个是帮助居民找寻搬运重要的财物。这场罕见龙卷风目前已造成至少11人丧生，当局紧急出动近3000人救灾，并且协助总计约6000名受灾者寻找或搬运重要财物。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么国际的财经焦点，我们今天要带您来看到的是三星电子了。先来看到三星电子在 Season 2第2季的一个财报已经公布了，而且呢，财报表现算是非常不错哦。他们的营业利益是来到了89.4兆韩元，年增了有18倍。与此同时呢，他们的营收也是翻倍的。只不过他们在这个韩股里头呢，盘中一度重挫8%啊。为什么会这样？你的财报明明很漂亮啊，你理论上股价要大跌才对啊。好，为什么会这样嘞？市场告诉你说，是因为 AI 股面临一个所谓的完美定价的考验。好，我们要先来定义一下这完美定价这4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哦。基本上是在股市的语境之下，把所有想象得到的利多全部都 price in 了，也就是说你完全没有其他的一些所谓的惊喜空间，你没有在上升的一个幅度了，吹最多就是这个数字了。好，对于三星来讲，我们要看到它过去在整1年的一个股价是的确的受到 AI 股的一个红利影响哦，所以呢，它整个市值是已经来到了突破1兆美元这样的价格，所以呢，基本上可以把它理解成就是说，所有的 AI 红利都已经加满吹进去之后，导致它的股价持续的上升。而在现在呢，整个投资人要看的其实已经不再是你的财报漂不漂亮，而是你能不能够在已经非常好的一个标准上精益求精，还能够再更高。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一次最近的一个 AI 股市好像看起来涨势没有像之前这么明显了。好，那么我讲到这，你可能会问啦，三星是不是会因为这一波所以继续往下掉？那倒也不至于哦。我们先来看到有一个推力，一个拉力，来看到下面2件事情。首先AI 投资的确出现了一些所谓的疑虑，他们开始讲说，整个所谓 AI 建设的一个热潮是不是有点 over 了，是不是有点过热了？所以整个投资开始有一个放缓的一个趋势。只不过呢，整个记忆体它的一个量还是非常大 ，AI 伺服器的需求依旧是很强劲的。所以如果我们从基本面上来看，在三星这里还不至于出现太大的一场灾难，基本上还是会维持一个基本盘的一个状态。好，我们一起来看新闻。南韩的三星电子如今成了全球最赚钱的公司。엔비디아와 애플의 분기 최대 영업이익 기록은 각각 한화로 82조 원, 78조 원 수준입니다. 한 분기 영업이익이 89조 원을 넘긴 건 글로벌 빅테크 기준에서도 유례없는 기록입니다. 根据今年第2季财报，三星营业利润超过 1.9 兆新台币，比去年同期成长超过18倍。这是三星连续3季写下营业利润的新高。全球对 AI 晶片的需求完全反映在三星的财报上。 여기에 6세대 HBM4를 세계 최초로 양산 출하하는 등 고부가 제품 비중도 확대하고 있습니다. 이를 기반으로 영업이익은 올해 370조 원, 내년에는 500조 원대를 달성할 수 있다는 전망까지 나오고 있습니다. 只是三星7号的股价却惨兮兮，一天内跌了22000点，跌幅将近7%。 市場認為三星獲利不如預期 ，AI 市場過度膨脹和支出難以回收是下跌主因。 오늘 코스피는 전거래일 대비 4.91% 하락한 7,656.3일의 거래를 마쳤습니다. 장중엔 8% 넘게 급락하며 7,400선이 무너졌고 三星乏力，连带让韩股再度跌到熔断。只是专家说，市场对 AI 的期待恐怕还在继续。 실적은 엔비디아, 애플 같은 글로벌 빅테크 기업들을 모두 뛰어넘은 수치입니다. 毕竟南韩政府还要砸800兆韩元打造科学园区，现在也决定要把晶圆厂盖在光州的空军基地。TVB新闻综合报道。
好，那么再来聊聊台股的部分呢。今天台股在礼拜二的一个行情高低震荡是超过了1500点，中场下跌1077点，来到了45479点，也创下了史上第8大收盘跌点。而我们的护国神山台积电的部分呢，则是收跌了20块钱，以2440块钱做收啊。其中啊，高价股、千金股这边是成为了重灾区，被动元件包括像国巨是出现了跌停的。直接调出了千金股的行列，那专家就说啊，具体为什么会跌成这样？关键是在于韩股的部分，因为韩国的股市，所以拖累了台湾大盘。好，那么有更多的台股分析，我们一起来看新闻。台股周二晚起大怒神，上演极端的大洗盘行情，早盘最高涨410点，来到46967点。然而卖压沉重，加剧影响，午盘猪羊变色，盘中最低跌1124点，触及45432点，高低震荡超过1500点，而中场下跌1077点，来到45479点，创史上第8大收盘跌点。电子全指股中，台积电虽然开高稳盘，但却尾盘无力，收盘跌20元，以2440元作收。韩股重跌的影响，那整个台股呢也由上往下。今天呢已经经历过了一个所谓的高档的调节修正，那接下来呢，明天呢，当然它就会比较缓和。其中被动元件惨遭抛售，概念股纷纷亮绿灯，龙头国巨更跌停到905元，退出千金股行列。半导体测试界面厂颖威也跌停到8025元。伺服器导轨厂川湖营收亮眼之下，一度涨停到8560元新高，篡位股后。很多高价的千金股确实就是重灾区啊。那毕竟这些高价股呢，过去都曾经大涨过一段了。那整个接下来呢，那大家就要留意这些高价股，那是不是整个卖压有减缓？随着大立光和台积电法说会将登场 ，AI 利多是否有望发酵呢？对我们台股整个还是正面乐观的只不过在同一时间呢，那下个礼拜3也是台指期的结算，那目前整个外资的空单部位确实相当大，那在目前整个多空纷杂的状态下，当然我们台股就会很容易做比较剧烈的上下震荡。近期市场杂音较多，台股震荡难免，后续法说会展望成焦点。TVB 的新闻吴奎妍、刘轩台北怎么导？好，那么看到我们这张图又知道了，我要来跟大家工商时间这个 QR code 好不好？麻烦大家了，帮我们手机拿起来扫描一下，加入到我们的 TVBS 新闻网的 App 行列里头最新最快的新闻资讯，以及呢我们每天直播的内容也都会在上面可以找到，欢迎大家可以一起来下载了。好，那么继续回到新闻现场，同样要来跟大家聊聊台股的部分哦。台股最近这2天震荡幅度其实都算很大的，整个指数呢是快速拉升又回落，那这样是不是就代表着高档筹码已经开始松动了呢？我们来听分析师的说明。那其实以整体台股的方向哈，刚好这2天其实央行有讲说新台币虽然贬破32，但是呢他会认为亚洲货币基本上都在贬，所以我们贬的不是特别凶。但是一般的投资朋友看到这个现象，就表示你不足贬哦，那外资是不是更有理由做个汇出的动作？所以造成股市呢，尤其是一些大型权值股都是由外资来做一个控盘嘛，大家就稍微比较没有信心一点哈。那当然以这个美国市场来看，因为刚好今年也碰上期中选举，一些科技股也没有强势的拉抬，就造成台股呢，我们说前段期间比较涨多的，像我们说涨价3本柱，刚好都是在这2个交易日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回档。那当然我们说第3季的因为就是确实牵扯到这个美国期中选举的问题，所以我们建议投资朋友如果找的是一些比较稳健型的个股，甚至连台积电，我们都不建议投资朋友一次把一笔资金全部压满，你可以分散比如说分散个3-5笔资金，可能大概是1周买一次。或是等到下个礼拜法说会开完，甚至呢观察一下国际股市的一些动向，新台币有没有回稳，再分批的做一个布局，是第3季比较好的一个操作策略。好，那其实以族群来看我们认为涨价3本柱，其实这段期间刚好也是因为修正，但有一些其实它的基本面其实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甚至后面还有持续的一个上涨的空间。所以呢我们认为像比如说龙头股，像是南亚科，或者像是被动元件的龙头股国巨，虽然也是有修正，但是后面反而就会酝酿出更多的一些天价。所以建议大家这个部分还是可以参照一些有基本面、确实报价上涨，而不是找寻那些投机型的个股，会是比较好的做法。
好，继续来关心到美股的部分哦。这美股在今天晚上开盘可以关注到怎样的指标呢？在这晶片股是连续跌2天之后，费半上涨超过2%。好，那么这是跌升反弹，还是下一波行情的重新启动？我们继续来听分析师的说明。那因为这段期间呢，我们说这2年大家看台股之前都会去看惠达的股价嘛。那这段期间惠达股价其实是比较沉寂，原因是因为它后面可能会有一些改版。但是不要忘记它的竞争对手 AMD， 其实超微这一周其实股价表现的还算是凶悍因为他们本身算是竞争对手。那以我们台厂的来看不管说像是台积电日月光甚至一些电子五哥，其实本身也都是 AMD 的一些合作厂商。甚至呢前段期间股价有下跌的，像是这些功率元件的龙头厂安森美，那其实它也有出来说，它前段期间为什么会下跌？原因是他们超额并购了一家公司，因为他们要转往下一个世代 AI 机器人领域做一个转型。那这个长期来看，对我们台股而言，本身它都是一个大利多了所以建议还是可以观察一下，像我们刚刚讲的这 AMD 跟安森美股价能不能够持续垫高。那联动的一些台厂，像是一些电子五哥或是一些功率元件大厂，其实长期来看，股价应该都还能够相对的持稳。好，那么现在的时间是晚上的9点24分，礼拜二又到了各位观众朋友非常期待的恋爱时间了，欢迎老陈。好的，今天时间好像比较早一点，对，稍微早了5分钟。对啊，想说好像很快就站上来了，当然是很开心见到大家，还有老万，又是周二话娱乐的时间。是的，非常高兴又可以跟老陈一起同框来跟大家见面了。他刚刚饮料喝得非常开心，你说我很开心吗？是不是很好喝？对，没错，谢谢万娘娘，而且今天的题目也是为了万娘娘而设计的。好啦，对啦，好，我们先把时间交给你，我们等等再聊。对的，上个礼拜呢，万主播有说到他的妈妈现在正在追一部韩剧，叫做《金特务本色回归》，这个由苏志燮来主演的韩剧是改编自漫画《金部长》。在播出之后呢，不仅是创下南韩的收视纪录之外，也迅速的登上串流平台的第1名宝座。我们来看到的是苏志燮，他在剧中呢是演一个非常平凡的银行的部长，但是他实际上是一个隐姓埋名的顶尖特务。为了要拯救这个被绑架的女儿，所以才选择从超就业。那我们要看到这个金部长他的身世是如何呢？他本来是出生在北韩，后来呢投奔南韩之后，还是没有受到国家的信任，是一直遭到监视的状态。连老婆呢都曾经是国家派出来的特务，两个人从利用到相爱呢，这个过程非常令人动容。但是我们要看到的是，戏剧版跟漫画其实有一些情节上的不同。在哪边呢？就是戏剧版的金部长，他是听了老婆的遗言之后，才决定要收山，要放下危险的过去。那漫画版则是来不及听见老婆的最后一句话，是留下了更深的遗憾。当然呢，除了金部长之外，我相信大家对于旁边的2个怪物爸爸也是留下很深刻的印象，包括说这个崔代勋饰演的陈汉秀，还有尹敬浩演出的朴正泽，都因为非常鲜明的角色设定受到观众朋友的喜欢。但是其实这3个角色呢，都曾经在朴泰俊的漫画里面来出现。我们看到的是金部长呢，他是在外貌至上主义里面出现，另外陈汉秀一角是出现在格斗实况里面，朴正泽则是在囧途人生里面登场，所以3个角色的同框就被形容是朴泰俊宇宙的梦幻联动。再来要看到我们刚刚提到的，除了情节上有一点点跟漫画不一样之外，角色设定也有一点重新的调整。我们慢慢看到的是戏剧版的金部长呢，他是有一个很明确的，就是银行的行员这样的设定，但是其实在漫画里面呢，他是没有明确点出金部长他真实的职业是什么。再加上戏剧里面其实比这个漫画里面的角色是少了10岁，比较贴近苏志燮他的真实年龄。另外呢，有疑虑的部分是在这个朴正泽这个角色里面，他因为在漫画里面是出身一个特种部队，所以他的身材是非常的魁梧的。在粉丝就认为说，如果是要演真人版的话，应该是要找像那个马东石那一型的来演出。但是呢，最后是找来尹敬浩演出，形象是比较像是一个有啤酒肚的大叔，所以就有粉丝是认为这个真人版好像还原度有一点不够。
但是呢，最后我们要看到的是反派角色，就是朱会长，由朱象玉来演出。他以往呢都是比较温文儒雅、比较正派的角色，是第一次接演这种大反派，跟苏志燮呢是有很多高强度的这个对手戏。当然呢，除了金部长之外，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有被另外一部韩剧的讨论声浪给袭击，也就是《新晋社员江会长》，最近是播出了精彩大结局。那其中呢，女团 EZ 的成员刘真是惊喜的客串演出，跟男主角呢是有一个灵魂交换的桥段。而男主角李俊瑞是要即将入伍了，但是呢，他的新作《4手联弹》还是会在下个月登场，那粉丝也是非常期待。我们一起来看报道。观众看了也要疯掉。李俊荣主演的新晋社员江会长以及成员申刘真客串登场，与李俊荣撞到后，灵魂瞬间互换。가면이에요？엄청 정교하다。等于申刘真演出的是李俊荣的性格，傻眼表情超到位，连眉毛也很有戏。而另一边，李俊荣演出被困在他身体里的申刘真，当场跳起一己的舞。맞잖아요. 저기가 맞네. 저쪽이 진짜네. 아니 잔소리 스탑 빼. 이거 나잖아 이거. 잘 봤어. 值得一提的是，就连电梯开门这一幕也跟1集的 MV 相呼应，满满彩蛋也看似留下伏笔，最终回创下收视率13.6%。李俊荣另档戏也很亮眼。양비호. 안녕. 下个月底将迎来跟宋江的新剧《4手联弹》，这也是宋江退伍后的首部作品。巧的是，李俊荣21号也将入伍，对两人都颇具意义。两位男神穿上制服演出钢琴天才，从竞争到惺惺相惜，也令人好奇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刚刚竟然没有让大家看到这个李俊荣帅气的剧照，让大家看一眼之后，马上要来看到的是韩籍啦啦队女神李多慧，我超级喜欢，我相信很多线上观众朋友应该也是多慧的粉丝。她来台发展3年，是以亲民、努力还有爱台湾的形象，是代言还有广告是接到手软。而且呢，她的 YouTube 在最近是突破了100万人订阅，所以她是霸气请了200位的粉丝一起去吃火锅，叫做吃饭会，超级可爱。而且除了吃饭之外，每个人还可以拿到1000元的红包，还有精美的小礼物。光是这个火锅店的这个账单就传出可能要价80万，整个花费是高达100万元。但是因为这样算起来呢，每个人的花费大概是在4000块左右，外界就认为说，是不是有点太多？这样子的分量，一个人是吃得完的吗？会不会有点浪费食物呢？李多慧今天出席活动的时候是驳斥谣言，说他还有看到一桌是6个人的粉丝点的很少，他要大家要吃多一点，而且他也很期待下次可以请客，不知道下次跟大家吃饭是什么时候，所以他就说，如果等200万订阅的时候，他还要再来请客，然后接着又很可爱的说，可是我觉得应该是不可能。当然呢，李多慧未来的动向是备受大家关注。现在有传闻指出，他明年可能要把他事业重心放在演艺圈，是不是就不跳啦啦队了呢？对此，李多慧就表示说呢，明年的事情还不知道，但是一直都想要在台湾来活动，不管是啦啦队还是说其他的工作，都想要留在台湾。10年之后也是一样，非常暖心的回答，但是又留有一点伏笔，因为大家很担心是不是不能看到跳啦啦队可爱的多慧了。当然呢，今天除了李多慧之外，还有另外一位啦啦队的女神猪猪宝贝李珠恩，她是也出席了义卖的活动，是带来自己的一个恐龙装。后来呢，是由一位女生的粉丝出价36000元得标，粉丝的大力相挺公益让李珠恩是好感动，是多次的90度鞠躬道谢。我是李多慧，一身亮橘色啦啦队女神李多慧现身代言，接到手软。做得到的是 AI， 做不到的
现在连台语谐音梗都难不倒，总是跟粉丝近距离，还外传先前请200位粉丝吃麻辣锅，花了100万。对，100，因为是100万 YT 恭喜的，所以我当然想要预算是100万，但是等一下看一下，差不多2个月。去年以后100万的这个是我怎么给粉丝们的 surprise。至于粉丝最牵挂啦啦队合约动向，李多慧回应明年的事还不知道，但不管是不是啦啦队，都会继续在台湾活动，一般话藏玄机。而大家的猪猪宝贝也在差不多的时间，甚至同栋大楼现身。大家好，我是李智恩。3正午出场，李珠恩出席公益活动，抱着狗狗现场为流浪动物义卖。他佩戴的第一只眼镜以9200元结标，光是3只眼镜就募集34200元。 정말 몰랐고요. 지금 돈이 너무 커가지고 제가 이제 팬들한테 더 뭔가 해주고 싶은 마음이에요 지금은. 日前文文遭砍伤案，李珠恩看到消息觉得很伤心。 그냥 마음이 좀 되게 안 좋았어가지고 하율이 언니한테도 이제 막 물어보고 그랬었는데 뭐. 不过有网友自称是她的男友，还要求道歉等偏激言论。对此，李珠恩直呼每个真心爱她的粉丝都是男友，展现高 EQ。TVBS 的新闻台北综合报道。 今天华娱乐最后要看到的是台湾第一个虚拟歌手的选秀节目是即将要开播了。当然 ，TVBS 也找来2个虚拟的女神进行专访，而且呢，记者还特别化身了虚拟偶像，一起同欢互动。我们一起来看报道。大家好 ，TVBS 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丽珍。 Hello， 大家好，我是卡缪。2位超美女神来跟大家打招呼。没看过虚拟歌手人可能不熟悉，但听他们唱歌就会被大圈粉。我明白，我要的爱会把我宠坏。我的宝贝，宝贝，给你一点甜甜，让你今夜都好眠。 不仅造型满分，声音也是满分。只是这次要来参加选秀节目，离梦想更进一步。想说太久没有参加歌唱比赛，想要来试试看。从小也是就是会跟爸爸妈妈一样喜欢唱歌嘛，所以就在家里唱唱跳跳啊，就希望有一天可以站上舞台，就是像明星一样。确实是明星等级，其实虚拟歌手就只是用3D 的形象，即时跟观众来互动和演唱，甚至能够跳舞，能做表情。每位选手都有不同的个性和技能，但同时也有困难的地方。我是觉得我认真唱歌，然后好好用心唱。喜欢的人应该就会喜欢。在家里就蹦蹦跳跳没关系，但是你上台之后，你还要想怎么样表现，然后要怎么样展现自己的魅力，然后背歌词什么基本的，然后再来就是跟大家的互动。如何抓住观众的心是重中之重，但大家可能想说，最左边那个人怎么都没在讲话？其实是 TVBS 记者罗艺行特别挑战，要来跟2位女神学圈粉招数，可爱一连拍。 帅气也一连拍，很嘻哈。最后搞怪，观众有给过吗？我票数是给1星啦，真的太努力了。TVBS 宣传程序员年用成罗艺行、林玉文台北场报道。好，那么今天呢，玉文给我们带来了有关韩国跟台湾的娱乐焦点，对不对？没错。我有一个小事情要问你，就是我妈妈问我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个铁拳教育是只有10集，对，是还有第2季吗？ 非常有可能有第2季，因为如果看最后1集，应该知道它有一点小伏笔，就是有一个预留的空间，大家都很期待第2季会拍。对，因为我一直想说它会不会是就是还没有播完，结果高几率应该是有第2季。了解了解，好，很期待啦。那当然也是，我们今天还有，那我们下个礼拜还可以再关注些什么样的消息啊？下个有什么消息？ 7月过得好快，下个礼拜就要7月中了。那个大片《奥德赛》即将要上映，安海瑟薇就是前几天有出席那个首映会，应该大家都有看到，所以
相信暑假的大片很多，应该还有很多可以推荐给大家。哦，了解哦。那个Ian有跟我们说，他说有要拍第2季，我非常感谢你，因为我妈一直在等，她不知道下一集什么时候来，所以第2季可能还要再等很久，对不对？万妈妈要先看这个金特务，现在才更新到第4集，总共有10集，所以换算起来，你还要再等3个礼拜才会看到大结局。好啦，那我们就到时候一起追剧，好不好？非常感谢玉文今天陪我们到这么晚，非常感谢你，我们下周见。下周见，拜拜。好，那么继续回到新闻现场来关心到的是，企业投入公益早就已经不再是捐钱而已了，而是要投入志工服务、专业人才到长期合作。不过呢，亚洲公益事业研究中心发布的最新2026亚洲公益指数显示，台湾公益生态虽然呢表现很亮眼，但是呢，社福团体还是面临着人才不够、资金来源不稳定等等挑战。那么有专家就分析，未来企业如果能从一次性的及时雨走向长期陪伴的合作模式，这样子才能够让公益生态圈越来越稳定，并且稳步成长。我们一起来看。下午时段，民众陆陆续续来捐物资，大包小包要把家中的旧衣旧鞋送到更需要的人手上。我们募集台湾的2手鞋，然后运送到当地非洲那边去。我们延伸出很多的计划，这个活水计划呀、新学计划，这都是民众捐来的旧鞋、旧衣，还有旧包包，数量非常的多，需要有很多的人力才可以来做分装。现在就有企业号召员工来当志工，才能让这样的公益活动永续的发展。将捐来的鞋子成双绑好，还有包包、衣服分门别类，一袋袋完成的爱心物资就能准备装箱，集结寄送。而这些分装的工作，都是企业员工趁着假日自愿来当志工。那大家呢，就是花自己假日的时间来这里，投入时间来服务，仔细的整理每一双鞋，整理每一件物资，然后把最珍贵的这个心意、这个礼物送到需要的人的手上。就是这里的知名打卡景点叫包裹山。这个包裹进到仓库之后，就需要人力一起帮我们拆箱，然后筛选，然后筛选出适合的物资，再归类。其实这是非常长期需要很多人力的帮助。有民众的爱心，也有越来越多企业协助。但根据亚洲公益事业研究中心公布的2026亚洲公益指数中显示，有73%的社会发展组织在招募员工方面遇到难题，另外57%的社会发展组织曾获得企业资助，但企业资助只占组织中总预算的15%，也显现出资金基础仍有成长空间。其实企业的这样子的一个捐款，比较像是一个及时雨，可是一个很普遍的及时雨。但是我们比较需要的会是一个像水库概念的，让这些社福团体有比较稳定的一个收入的情形。其实我们在1988年就开始展开我们的公益的事业，我们的志工的类型扩展成4个类型，除了原先的陪伴之外，增加了赛事、环境还有教育的部分。台湾的企业参与的广度其实已经比较够了，可能要补的是深度。就是把专业人力长期的伙伴关系也带进来，这些合作。简单来说，我觉得是把公益看成一个正常的需要专业的行业，而不是一个非得用爱发电要过苦日子的地方。我觉得当整个社会愿意给这个行业认可跟信任，人才跟资源才能够进得来。业者成立公益平台，已经累积4.6万小时服务时数。根据报告数据，台湾84%的社会发展组织有跟企业志工合作，在亚洲17个经济体中占比最高。虽然公益生态表现突出，但在中长期发展就得要提高企业参与度。那每2年推出一个 Doing Good Index， 台湾做得很好，但是新加坡却是得到卓越这样子一个等级。那表示说，其实台湾还有很多进步的空间。那我希望透过这一次跟 CAPS 合作，共同来发布 Doing Good Index 的一个数据，让我们台湾的各个单位也好，或者是说企业也好，能够重视这个议题。除了企业与社会发展组织互相合作，创造公益永续价值，主流媒体也能成为放大影响力的关键火车头。
身为这个具有指标性的媒体，我们已经做了非常多的努力和改善了哈。比如说，以2020年我们成立的这个爱无限，每一年都会针对社福团体做深度的专题报道。那么总计在前5届的时间之内，我们的募得善款数已经高达有1亿4千多万，而且呢，直接帮助到超过110家的社福媒体。从企业及时雨到媒体倡议，透过跨界整合系统，才能让台湾公益生态圈持续前进。TVB 新闻，玉山刘军台北新北采访报道。好，国际焦点我们继续来关心到美国的国庆日，许多人是到洛杉矶来度假，顺便来看国庆烟火。但没想到啊，整趟旅程竟然是变成了逃难记。位在洛杉矶的法国区发生了地下电力的变压器爆炸，不只是引起大火，还造成了好几个街区大停电。饭店旅客一度被紧急疏散，一整个晚上都在街头逃难。美国洛杉矶市的法国区，正当大家开心放烟火庆祝国庆日时，这个街角却传来巨大的爆炸声。My friend opened up the balcony and she heard security say, "Get out, get out, get out." 周六晚上10点半左右，在波本街和康提街的转角附近，一个地下电力变压器发生爆炸，火势一直延烧到路面，大量浓烟不断窜升，饭店的旅客被紧急疏散。We had to come outside, so me, I'm sitting outside on the corner. I was like the locals. Oh man, I didn't get in my room until 5 a.m. Anytime that there is a fire in the French Quarter, it is incredibly concerning. So I just want to thank everyone who you see behind me for responding so quickly. 发生爆炸的附近街区，包括居民还有饭店住户都被紧急疏散。当晚，这个街区因为停电陷入漆黑一片，直到周日上午才恢复电力。在抢修电力的过程，居然还发生有人持枪威胁维修人员，阻碍了供电进度。There were no injuries, and this could have been a very catastrophic event. But one thing about New Orleans is that we really know how to come together as a team. 很多人来洛杉矶是要开心过国庆假期，没想到自己会流落街头。It was very scary. It was very scary. So basically, you was fend it for yourself. We got something to eat. We kind of just sat around in the lobby of some other guys from our party's hotel. 至于地下变电器为何会发生爆炸，洛杉矶当局还在调查中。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再来关心到的是古巴发生了全国大停电。这个礼拜一，古巴电力系统全面瘫痪，造成了全国有2/3的国土停电，上千万人陷入黑暗哦。好，那么外媒指出了这波停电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老旧电网无法负荷电力需求，再加上美国封锁石油引起的燃料短缺导致的。好，那么针对这件事情，中国也是敦促美方立刻停止封锁，以避免情形恶化。我们一起关注。大雨中，哈瓦那街头的红绿灯却没亮起灯来，交通号志全面停工，来往车辆只能放慢速度，小心穿越路口。公车站前更是大排长龙，有人等不到车，只能继续苦等。哈瓦那又停电了，整座城市的交通几乎停摆。Since January, when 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threatened countries, any country, with tariffs if they sell or provide fuel to the island, deepening Cuba's economic and financial crisis. 受到老旧电网和燃料短缺双重夹击，古巴6号中午全国电网再度全面瘫痪，近2/3国土停电，千万人瞬间陷入黑暗。Va a cocinar con la cocinita esa, cuando venga ya la corriente que tiene que hacer el arroz, eso, rápido y ya. 停电不止让人出不了门，也让一日三餐成为难题。厨房没灯，电炉不能用，居民只能改买木炭撑下去。Es desesperante, ¿por qué? Porque no hay fluido, está el mosquito, la calor, que es insoportable. Ahora vienen los 2 meses, julio y agosto. 这已经是古巴今年第3次出现全国大停电。北京敦促美国立即停止对古巴的封锁，让古巴人可以恢复正常生活。只是对古巴老百姓来说，他们更在意的或许是这波停电到底又要停到哪天哪月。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好，继续来关注到伊朗的前最高领导人阿里哈米尼是遭到美以联军空袭身亡，国葬仪式在7月4号正式展开哦。灵柩是从首都德黑兰一路的启程，沿途经过了非常多个宗教以及政治重镇，甚至呢还跨国到伊拉克的什叶派圣城来举行悼念仪式。好，整个行程呢预估有2000万人来参加相关的活动哦。好，那么伊朗政府高层以及哈米尼的3个儿子都有参加葬礼，而没有出现的呢是现任的最高领导人，也就是哈米尼的第2个儿子穆吉塔巴哈米尼。好，他没有出现的原因呢，据当地的政府说是因为安全理由，并没有露面的。而伊朗史上最大规模的国葬，在强硬派势力的操作跟煽动之下，也成为了反美的示威运动。我们一起来看。前伊朗最高领导人哈米尼2月28号遭美以联军袭击身亡，他的国葬仪式在7月4号展开，为期6天。他的灵柩将从首都德黑兰启程，途经多个宗教和政治重地，也将跨国到伊拉克什叶派圣城卡尔巴拉举行悼念仪式。官方估计将有2000万人参加悼念活动。葬礼第一天，哈米尼的灵柩停放在大莫萨拉清真寺内，供民众悼念。他的3个儿子出席葬礼，但新任最高领袖哈米尼的次子穆吉塔巴以安全为由并未出席。伊朗官方透露，他将会出席葬礼最后一天的某个仪式。伊朗总统裴泽斯基安和伊朗革命卫队高层也出席葬礼，军人们以捶胸顿足的仪式表达哀悼。整个德黑兰市旗海飘扬，灵柩行经之处，民众一边哭泣一边咒骂美国和以色列。What they're chanting right now is death to America, and they are now revenge for the America, as well as President Trump. 葬礼当天气候炎热，当局派洒水车降温，现场还有志工团体搭棚准备餐点，免费供应给送葬民众，经费全来自募捐。آرزم خدمتتون که روزانه ما 3 پرس تغذیه داریم، صبحانه، نهار، شام. صبحانه هولوش 1500 تا 2000 تا، نهار 7000 تا 7500 تا، شام هم 7000 تا 7500 تا. مرغ تازه طبخ می‌کنیم و در اختیار زائرین می‌ذاریم. 这场伊朗史上最大规模的国葬，在强硬派势力的操作和煽动下，成为反美示威运动。民众高举反美标语，焚烧美国国旗，还高喊要复仇、不要谈判的口号。به نظرم ما توقع داریم نتانیاهو و ترامپ بیشتر از اینا عذاب ببینن. خیلی هنوز مونده. ما رهبرمون از دست، ما بزرگترین رهبر اسلامی جهان از دست دادیم. خیلی هنوز انتقام شدیدتری در انتظارشونه. مطمئنم نگرفتش. به نظر من این پرچم‌های خونی که بلند شده باید انتقام آقامون گرفته بشه. این کارهایی که ما کم جنگی که کردیم به نظر من حتی برای انتقام قاسم سلیمانی هم جوابگو نبود. 美国总统川普看到哈米尼葬礼的人潮，感到很惊讶。他向记者表示，那些哭泣的民众可能是假哭。7月初，美国和伊朗在多哈进行了间接谈判，会后双方确认建立沟通管道以及荷姆兹海峡通行权的细节，但核议题仍现僵局。川普在伊朗国葬这一天再次威胁重启战火，施压达成协议。We can knock down their bridges in 1 hour. We can knock out their energy supply, all of those big plants that they built, big, beautiful, modern plants. They had a lot of money. They don't have any money now. We haven't given them any money. 伊朗政府出现巨大分歧，务实派和主战的强硬派对立。革命卫队高级将领议长卡利巴夫和总统裴泽斯基安为务实派，他们主张与美国签停火协议。强硬派近日指控务实派叛国和企图政变。谈判代表卡利巴夫在电视直播中解释停火协议细节时，画面突然被切掉，引发民众极大反弹，要求换掉国营电
电视台的强硬派台长。伊朗官员透露，最高领导人穆吉塔巴基于经济考量，支持务实派的主张，同意他们进行停战协议谈判。强硬派为了反制，鼓励民众在葬礼上反美。葬礼过后，穆吉塔巴将任命新政府官员，届时两方势力的消长也将更加明朗化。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再来关心到的是陆军的神功操演登场，首度呢是来验证了人西式的刺针飞弹。那么由于这中共日前才释出了直升机直攻总统府的演训画面，而我们的国军选在此刻来展现强大的防空火力。学者解读这正是对共军文攻武吓的正面反击。我们一起来看。阿帕奇直升机发射刺针飞弹划破天际，而下一秒命中目标，就算天黑了，操演也没停歇。复仇者防空飞弹车同样发射刺针飞弹，夜空中特别醒目，同样精准命中。陆军中一起执行精准飞弹射击训练，神功操演，而所有的目光在这里。好的。这是国军首度验证人西式刺针飞弹能在12秒内顺利完成接战程序。如果说能够击中一架敌机的话呢，确实这是一个不对称作战利器。而实弹射击人西式刺针飞弹的不只有陆军，还有负责卫戍中枢的宪兵，也被联想是不是针对日前共军释出在驻日和基地操演的这段画面。实时修正飞行姿态，在火力组掩护下，飞行有仿造我国总统府的建筑，共军当时的演训就是开直升机直攻首都，而刺针飞弹就是针对拦截低空目标。新闻文宣也是另外一个没有硝烟的战场，如果由宪兵来去发射或者去使用这一个人西式的刺针飞弹，那当然这个刺针飞弹就是打的是低空目标，自然就是反击解放军的直升机部队。另外，宪兵202快反联日前也执行编制武器实弹射击的基地检测，其中有情境模拟受生化攻击得戴上防护面具实弹射击，克服受限视野和呼吸阻力，限时6秒内完成，单波次3发弹药齐发，难道是预想首都会面临什么危险吗？它是戍守重要的单位那民众看到说宪兵精实操练的话，其实反而民众会有信心这是他们的目的但是我们必须说了，戴防毒面具射击的话，是所有一般基层部队都要会的技能。宪兵释出这演训画面，似乎也要宣示首都防卫寸土不让。TVBS 新闻李建伟、刘婷婷采报道。好，那我们要先来工商时间一下啦，也就是我们的 YT 频道现在开会员了，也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可以加入到我们的会员专区哦。除了可以拥有我们的专属贴图之外呢，您的名字还有机会登上我们的跑马灯，或者你非常好奇我们每天都在我们的直播这个摄影棚里头干些什么事呢？我们也会开启我们的色拍直播，尤其还会有主播的幕后来相关解锁，欢迎如果有兴趣的观众朋友也可以加入一起共襄盛举了。好，那么继续回到新闻现场来关心到的是，为了要打击日益猖獗的这电信诈骗呢，南韩就祭出了新政策。未来南韩的民众如果是要申办新的手机号码或者是西码转移的时候，不只是要出示身份证，你还得要通过人脸辨识验证，包括正脸以及左右两边的侧脸都必须要留下所谓的影像记录。好，会这么做就是希望呢能够从源头来防堵人头门号。我们一起来关注。 신원 확인 요청할 테니까요. QR 띄워지면은 QR 촬영 한번 부탁드립니다. 手机门市里，民众拿着手机扫描 QR code， 接着依照指示正面、左边、右边一一对着镜头拍照。因为现在南韩人办新门号，除了要出示身份证、填写资料，还得先刷脸才行。 오늘부터 휴대전화를 개통할 때 안면 인증이 필요합니다. 개인 확인 절차를 강화해서 대포폰을 이용한 보이스피싱과 같은 범죄를 막기 위한 조치인데요. 根据南韩警察厅资料，南韩的电话金融诈骗案，2024年共有20839件，2025年增加到23360宗，年增约12%。政府希望透过新的人脸辨识，防止身份被冒用，也避免人头门号落入诈骗集团手中，成为犯罪工具。 타인이 충분히 개통을 할 수 있지 않을까라는 생각을 이제 운영 중에 좀 하고 있었는데, 근데 이번에 이제 안면 인식이 도입이 되면서 조금 더 이제 불안함을 좀 줄어들지 않을까라. 不过新制才刚上路，外界最担心的就是各自会有外泄风险。
과학기술정보통신부는 일단 인증 원본을 저장하거나 보관하지 않고 관련 정보는 즉시 파기한다고 밝혔습니다. 为了消除民众疑虑，南韩政府也提供行动身份证等替代验证方式。但有民间团体认为，人脸辨识是不是真的能兼顾防诈效果和个资保护，恐怕还得交给时间验证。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再来关心到的是台中的电商顾问公司发现自家是被冒名征才了，诈骗集团使用假证件，利用他们的名义在人力银行刊登求职广告。我们一起关注。毕业季暑假到来，不少人开始找工作，但有公司竟然被冒名征才。我在搜寻我公司名称有刊登招募的资讯。台中西区一间电商顾问公司7月6号发现有人以他们名义在人力银行应征采购客服，统编地址都与他们一样，但营业项目被改成珠宝设计业，要求上班地点也与公司登记不同。怕有人受骗，所以我打电话给他上面那个所谓的廖小姐，上面写我公司的人事。那打给他的时候，他是有接的，那他接起来的反应就是他是受人委托刊登资讯，负责人第一时间通知人力银行下架职缺，还在网络发文示警，发现至少4人已经与冒名公司接触，被骗的求职者提供对话截图，表示公司要他们先加 LINE 再联络，疑似想骗个资。我们实际来到冒名公司所登记的这处地址，但这里可以看到是一栋商办大楼，而且里面并没有这间公司。公司地址是黄子被冒名的负责人收到人力银行事后提供的付费合约给他看，他不解征才广告可以说看就看吗？他们提供的身份证影本，但是申请人却是廖小姐，那我就觉得，为什么他这样也能过？那我本人也没有跟我本人确认一下是否是我的资料。对此，人力银行也做出回应。因为不法分子他们伪造冒用的技术是持续的更新哈，我们也会加强多重因子的认证。他们说明对方提供的身份资料事后查证是伪造的，已经联络主动应征或被通知的会员，也备妥相关资料协助警方搜证。未来会使用更多重方式审核，避免类似情况发生。诈骗集团利用求职者可能急需收入心态，透过合法求职管道降低民众戒心。除了平台得加强审核外，求职者各公司也要留意这类的新型骗局。TVBS 新闻廖永汉、洪才伦、陈文仁台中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